那现在我们开始如何制作 AOI 编程程序。我们首先要导出一个坐标，这个是 Gerbil 导出来的，不太准确。我们要从贴片机里面将坐标程序导出来，从贴片机导出程序，这个不是很准确，我只拿过来进行一个参考演示。首先我们随便建了一个文件夹，建了一个设表，这个设表我随便起了个名字，这个里面是空的，没有的。然后我们呢要打开刚刚那个从贴片机里面导出的文件，我们打开它，这里面是没有的，然后显示所有文件，然后这个文件就出来了。要选择这个文件，这个文件必须要从贴片机，建议是用贴片机的坐标文件就可以了。那我们打开它，打开来之后，这里有一个，对这些数据进行一个分类。我们第一个就不管它，我们是分隔符号，然后下一步，那这个是没有分类的，然后我们点分号，还是没有，点逗号，点空格，把这些数据进行分类。分开了之后，然后点下一步，他问你是什么，然后我直接点完成就好了。好，这个现在的数据已经分好类了，我们可以看出来 A 类是属于位号，这一类是属于位号，这类是位号，这类是料号，组件的料号，这个是 X 坐标，这个是 Y 坐标，这个是组件的角度，这个是拼板的数量，拼板号，我们叫做拼板号。这个是 top bottom 面，这个其实这两个封装是不需要的，这两个其实没必要，我们可以把它删除掉，我们只保留这几列就可以了。第一列是可能每个机器导出来坐标不一定按照这个顺序来，但是我们自己知道这些数据是什么意思。这一列是位号，组装的位号，这个是组件的料号，这个是 X 坐标，这个是 Y 坐标，这个是 Y 坐标，这个是组件的组装角度、装配角度，这个是拼板号，因为这个是很多拼板组成的，所有拼板号。你看有拼板，不同的拼板数量，不是数量，是拼板号，说错了。位号、坐标、角度，只需要这几项就可以了。1、2、3、4、5，如果没有这个也可以，但是我们必须要有这5项。
我们必须要有这5个才能制作 AOI 程序。这个可以后期使用，也可以不需要，有的话也没问题。这个是拼版号，然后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就是要有一个 mark 点，这个 mark 点号必须要有 mark 1和 mark 2，位号是不一样的，不能量号可以相同，量号是相同的，但是位号不能相同，不能2个相同的名称不能相同，一定要不同。然后这个是位置 x、y 角度，这个也是位号，其实这个大概就是这个意思。然后数据检查没问题之后，我们就要保存它，把它另成为一个其他的吧，我们叫一个就是坐标文件，我们随便起一个吧，我们随便起一个这个文件，然后点保存，然后保存就可以了。我们看一下，那这个就是刚刚我们做的这个坐标，这个坐标是用来导入 AOI 里面的。我们打开看一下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好了，好，现在我们继续介绍一下那个制作程序啊。然后我们在这里设计模式下，然后打开这个文件，点击通用坐标导入，然后点击这个导入文件，然后选择我们的 CD 坐标文件，这个文件就是我刚刚讲的，必须要贴片机坐标文件，至少要5项。好，我们先选择它，然后打开进来之后，我们看到第一个是位号，这个是第一排是位号，第二个是料号，这个是料号在这个位置，可能看不出来吧？我们在这里看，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得很清楚第一排是这一排是位号，这一排是料号，然后第3排就是 x 坐标，第4排就是 y 的坐标，这个第4排 y 的坐标，然后第5排就是这个组件的角度，这个是组件的角度第5排，这是第5个排到第5个顺序，然后第6个就是拼版号，这个是拼版号，这也是拼版号，然后这些是以微米为单位的，然后比例是1000，然后后面的就是没有的就选择负数，就是说这个坐标这个文件里面没有的话，我们就把它选择为-1，然后我们给这个程序起个名字，我们就是随便起个名字吧 ，A
A B C D， 好，假设这个名字叫做 A B C D， 然后 PCB 板长度是以微米为单位，大概它的长度是350吧，大概350的长度，350的长度，然后宽度是220吧，大概是220的宽度。Y 的宽度是多少？然后这里呢，这里我们要复制记事本里面的一个空格。如果是逗号，我们就复制逗号；如果是分隔符号，我们就复制分隔符号；如果是空格，我们就复制空格。我们把它选，然后复制 ，Ctrl 加 C 复制，复制后在这里，在这位置粘贴进来，然后直接点转换，然后它的坐标就已经出来了，这个坐标，这个 CD 坐标已经出来了，然后我们点击 OK， 然后我们就接下来就是视频上期介绍的是采集图像，就是首先搬入基板，把基板搬入进来，这个也可以点搬入基板。首先你要检查 PCB 板的宽度，它的宽度是否 OK， 是不是刚好这么宽？如果宽度不对的话，我们就要调整宽度。调整完宽度之后，我们点击 Ctrl 加 C 搬入基板。搬入基板之后，我们就采集图像，就是拍照。拍完照，这里也可以点采集图像，这个也可以，这个也是，这是一样的，也是采集图像，搬入基板，传出这边，然后这个是回原点，这个是停止，这边是快捷键也是。因为我们这个是离心编程，我就省略掉那些搬入基板采集图像，因为我是用离线编程的，所以我们就在这里有导入图片、载入图片。载入图片必须要在编辑模式下，才能载入图片。编辑，这大概就是这样子。你们就是直接搬入基板，然后采集图像，它就按照这个尺寸进行采集。我这边就直接是离线编程，我们这边就直接保证载入图像就好了。然后点击载入图像，然后载入图像这边这个图片文件夹在这个位置，这个里面就是这些就是图片的文件，随便点击一个都可以。然后点击打开，就进来了。这就是图像。然后我们发现这个坐标，这些坐标跟实际的位置不对，那我们就要镜像一下。你看这些坐标，它与组装的坐标是不对的，那我们就要镜像。然后我们在这里点击设计，然后打开板的设置，这里面在这个位置，这里有个水平镜像和垂直镜像我们只是把这个坐标进行水平镜像，我们点击看一下，点击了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坐标是不是重合了，点击它放大
滚动滑轮放大。没问题之后，把它这个隐藏掉。你看，大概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我们大概挪一下，把它缩小一点，缩小一点。然后把这个点击这个框，然后移动到这个位置，移到这个位置处，移动。然后它松开鼠标之后，它会弹出这个距离。我们一定要选择这个全部的元件，包含 mark， 要点这个，要点击这个，它就把所有的坐标都进行移动。所有坐标都已经移动好了。你现在看一下我们的坐标是没问题的。这个是 mark 点的坐标，这个是 mark 点坐标。现在没有问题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做程序了。这是 mark 1，这是 mark 2，两个 mark 点，然后这些是坐标，我们就直接双击进去，双击就进入做这个坐标了。好，我们下期再介绍这些检测算法。然后点这个是点退出，否，大概做程序就是这样子。然后我们保存这个程序，然后程序保存一下这个程序，我们随便编程一下。我们新建一个文件夹，随便保存一下这个程序啊。打开进去之后，然后点击保存程序，然后我们可以下次接着来做这个程序，然后点击保存，这个程序就已经保存好了。这个就保存在这里，我们下次直接可以打开它，下次直接打开这个程序就可以了。这个其实这个坐标应该是210，因为多出来210。这个图片是这个样子。应该是215吧。这个是215的坐标，应该是。这个是350，这个是215。这个实际的图片大概是这个尺寸。好，我们保存一下。今天这个视频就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下次介绍如何对这些程序进行编程。